嗨，大家好，我是扣完密不满。今天呢，为大家带来的是海王，它既有恢宏瑰丽的海底世界，又有拳拳到肉的大戏，还有波澜壮阔的实时大战。刚上映时呢，甚至被一些网友夸成海底版的阿凡达。所以我一不小心也把视频做得长了一点，只能分成上下期带大家。那这部电影的开头呢，神似美国版的七仙女。男主角阿瑟的妈妈是海底文明亚特兰蒂斯王国的女王，她被强行安排一场包办婚姻，现在呢为逃婚来到地面，刚好遇到阿瑟爸爸，两人一见倾心，并生下了小阿瑟。然而亚特兰蒂斯从未放弃追回阿瑟妈妈，这天呢他们的士兵就追杀了过来。尽管阿瑟的妈妈利落地解决了追兵，但他深知只要自己不回海底，新的追兵还会让阿瑟父子不得安宁，所以他还是含泪告别了他们。后来呢，他在海底成婚并生下了一个孩子，这就是阿瑟同母异父的弟弟奥姆。不过阿瑟妈妈和人类相爱这种事情并没有被族人原谅，最后他还是被献祭给了怪兽一族，海沟族，人们都说他是被吃掉了。几年过去，阿瑟已经长成了一个小男孩，他呢喜欢和鱼类像朋友一样的聊天，一些坏孩子把他当作怪胎欺负，而鲨鱼呢便仿佛替他生气一样陷入了狂怒，阿瑟再次跟他沟通才让他安静下来。其实不光鲨鱼，所有的鱼类都仿佛听见召唤向他簇拥过来，阿瑟从此渐渐出名，并在长大之后被人们称为海王。不过阿瑟成年之后的人生呢，倒并没有边民这么酷炫，他就和普通的大叔一样，不修边幅，爱喝啤酒，偶尔呢在海里行侠仗义。比如这一天，有对海盗父子劫持了一艘军用潜艇，阿瑟便破船而入，好好教训了他们。这场战斗体现了许多小细节，首先呢，阿瑟的力量超强，其次他的皮肤坚硬，人类刀枪几乎无法伤害他。最后呢，他并没有想杀任何人，哪怕对海盗父子也只是击败为止。不过这都拦不住海盗爸爸自寻死路，他想袭击阿瑟，却击穿了潜艇舱，还让鱼雷死死地压住了自己，就这样憋屈死掉了。海盗儿子把老爸的死归罪于阿瑟，发誓要杀他报仇。与此同时，深海之下也悄然酝酿着一个大阴谋。不过在聊这之前呢，我们必须先了解一下本片的海底文明。本片中除陆地人类之外，还有一个海底文明，尽管陆地人类对他一无所知，但他其实非常强大。在很久以前呢，他曾是个统一而强大的亚特兰蒂斯帝国，他后来分裂成了七个平等的王国，事到如今其中两个已经灭亡，还有一个王国已经退化为残暴的怪兽。我们之前说阿瑟母亲被献祭给一个怪兽族，那就是他们海沟族。所以现在真正意义上的王国只剩下了四个，不过这其中有两个不太重要，我们就等到必要时再慢慢介绍。最后唯二重要的两个王国就是亚特兰蒂斯王国和岳父国。亚特兰蒂斯王国就是亚特兰蒂斯帝国分裂之后的正统传承，阿瑟妈妈曾是他的女王，而阿瑟和弟弟都是他的合法继承人。现在妈妈已经被献祭，阿瑟又一直待在陆地上，弟弟就顺理成章当了国王。而至于岳父国嘛，是我给他起的外号，一来他的原名泽贝尔国稍微拗口，二来呢这个国王有个漂亮的女儿梅拉，她是本片的女主，也会变成阿瑟的女朋友，我们就提前把这国王称为阿瑟岳父。咱们说回正题，现在呢弟弟悄悄找到了阿瑟的岳父，商讨起一个可怕的计划。千百年来陆地人类始终疯狂污染海洋，让海底生存环境越发恶劣，阿瑟弟弟于是决定发动全面战争，灭绝陆地人类。可按照律法，他要开战的话还得获得另外三个国家同意，今天他就是来拉拢阿瑟岳父的。岳父这边正在踌躇，一艘人类潜艇却忽然杀了过来，弟弟华丽摧毁潜艇之后表示，可不是我想发动战争啊，而是陆地人类已经向咱们开战了。岳父听了当场同意结盟，不过呢他们俩要想开战还得说服另外两个王国，这得花费很长时间。顺便一提，阿瑟弟弟摧毁的这艘潜艇呢，其实正是海盗儿子劫持的，他虽然进水，但是仍能勉强使用。这件事呢其实就是弟弟的阴谋，他花钱雇海盗搞了艘潜艇来，以此假装人类已经开战，从而说服阿瑟的岳父。总之呢，眼见海陆战争呼之欲出，将造成几十亿人的伤亡，女主梅拉便请阿瑟来拯救世界。具体的方法呢，就是让他重返亚特兰蒂斯王国，打败弟弟，自己当国王。当然了，阿瑟是一半亚特兰蒂斯血脉，一半人类血脉，还是私生子，这些都是劣势。
不过只要他能找回传说中的神圣三叉戟，就能让所有人臣服。阿瑟本来是不同意这种麻烦事的，不过当晚弟弟便在全球掀起了多处巨浪，袭击了陆地。阿瑟当时正和老爸驾车赶路，老爸猝不及防被困在了水里，好在梅拉分开巨浪救助他，还抽出了他体内的积水。阿瑟为了报答这份大恩，终于同意和他拯救世界。阿瑟在梅拉带领下进入了海底世界，他呢还是第一次见到如此绚丽的水下文明，不禁惊得瞪大双眼。但他们此行可不是来观光的，梅拉随即重述了阿瑟的主线任务，他为了避免生灵涂炭，必须打败弟弟夺走王位，而为此就要先找到传说三叉戟。这把三叉戟是在很久以前由最伟大的锻造师为第一代亚特兰蒂斯王铸造的，传说它里面注入了能统治海洋的力量。在那位亚特兰蒂斯王的统治下，帝国繁荣昌盛，当时呢其他文明还以为地球是平的呢，亚特兰蒂斯人却已破解了永恒能源的奥秘。只可惜啊，他们的贪婪最终导致毁灭，让整个亚特兰蒂斯文明都沉入了海底。或许该说是幸运，他们的族人后来都获得了水下呼吸的能力，并在海底建立了文明。随着时间的推进呢，他们有的进化，有的退化，七大王国逐渐成了如今的样子。至于那位导致了灾难的初代国王呢，则在悔恨中自我流放，悄然结束了一生，没人知道他和那柄三叉戟去了哪里。现在主角们偶然获得了一个古老圆筒，据说这里就记载着三叉戟的位置。可话音刚落，一伙士兵忽然闯入，抓住了阿瑟。他们都是弟弟的卫兵，现在正是得知他潜入进来，特来抓捕的。阿瑟和弟弟见面之后谈得很不愉快，弟弟认为阿瑟这个私生子玷污了家族，阿瑟则谴责弟弟开战会导致几十亿生灵涂炭。双方争到最后，决定按照传统决斗，弟弟承诺自己说的话就不向陆地开战，但阿瑟说的话自己对他可就不手软了。在弟弟的一串凌冽攻势下，阿瑟渐渐支撑不住，甚至就连武器都被斩断。不过就在弟弟准备最后一击的时候，梅拉忽然闯入竞技场救下了阿瑟。这当然是背叛同族的行为，但他现在也管不上这么多了。这场逃亡异常精彩，前面有边防的水加农炮拦截，后面又有弟弟和他的追兵，阿瑟两人走投无路，先把船只坠毁在海底熔岩里，又自己钻入了鲸鱼肚子。弟弟还以为他们俩死了，便没有再追，而阿瑟因为可以跟鲸鱼交流，所以呢可以在他肚子里面来去自如，不必担心会被吃掉。其实阿瑟自己都不是很明白自己究竟为何能跟鲸鱼交流，梅拉则吐槽说一定是因为他和鲸鱼一样都是傻大个。哎，莫名感觉梅拉这种毒舌性格和阿瑟这种傻大个性格还挺般配的。稍事休息之后呢，阿瑟两人就会出发寻找三叉戟。在接下来的故事里面，阿瑟将挥舞着三叉戟参与水下四国的史诗大战，而且他还会好好教育一顿弟弟，场场大战让人目不暇接。不过我们也和阿瑟梅拉一样先休息一下，等明天再继续看电影的下半部分。欢迎关注科幻 fans， 咱们明天再见。